新进来的一个叫何如的厨房师生。你不能跟啊，我还听说今天早上找到他们的公司。哎，你打听到的人叫什么？何如啊？对啊，我知道了，你说的是不是前两天进来的那个打工妈妈？打工妈，她到处找不到适合她的工作，就留在我们厂上了公益车间。公益车间都是些打工妹，大伙儿呢都叫她打工妈，她自己也不太在意。宿舍在哪儿？我给你拿行李去，你跟我走。跟你走？跟你去哪儿？这你先别管，反正我不能看着你在这儿干下去，我要对你负责，你知道吗？雷默，你根本不欠我什么。当年你突然不辞而别，那也是领导的决定，而且也是你职业的需要，所以你现在根本不要再为我工作的问题操心了，真的。可是我不理解你为什么要到这个特区来，你说你跟别人一样放弃铁饭碗是为了实现自身的价值，可周知让你去看仓库你倒去了，现在又跑到这儿来打工，你这是实现自身的价值吗？我真是弄不懂你这是为什么。为什么？好，我告诉你为什么。因为我不是一个好女人，我充当了第三者，我破坏了别人的家庭，我在东北待不下去了，被迫来到了这里。现在你明白了，你该满意了吧？是这样。那是怎么回事啊？还能是怎么回事？在东北动力所那闭塞的小地方，一个女人怎么也不嫁人，那非议和压力是可想而知。后来一个感情骗子闯入她的生活，她不断地向她倾诉她的感情生活是多么多么的不幸，并且还隐瞒了他根本没有解除婚姻的事实。等他骗走了他所需要的，甚至连出国路费都从那女人手里骗走，然后就从此不见了。可如，你跟我说过的那个出了国的丈夫就是他吗？
你应该了解我的性格，我最不喜欢依赖别人。再说，郎海连你都快容不下了，还会有我的立足之处。再给我点时间，相信我，不会让你等太久的。哎，雷梦，周总，我先走了啊。雷梦，你这可就不对了啊！怎么了？土建今天全面停工了，可工地办公室一天见不到你人影，闹情绪也不得影响工作吧？能不能问问，消失了一整天，你到底在干什么？小周，从现在起，你以前认识的那个雷梦要消失了。你会多一个对手。嗯，这么说你已经考虑好了？不过你没发现等你考虑好了已经晚了，结果早就确定了吧？结果怎么样我不管，但是指望像当初那样我放弃你捡漏，怕是不可能了。实在不好意思啊，工作上口气太多，失之无数，让各位领导久等了。对，来，服务员，倒酒。哎，请坐，请坐，请坐。核工程技术问题，我们都不太懂。小周啊，我们刚才还在议论，这漏放的钢筋很重要吗？钢筋是在混凝土中起加固作用不假，即使不考虑设计时就提前打出的余量。也不用说整个河岛，光最外层安全壳的铺放就是成本上千吨。各位领导，你们说钢筋少放103根算什么呢？问题的关键不在这儿，最关键的是有人想利用南海少数人盲目迷信法国设计的心理要大做文章，事情就变得复杂化了。跟各位领导，我也不愿意打眼泥兜圈子。其实南海现在所有事儿，都围绕在我跟雷默部长到底谁当总经理这件事儿上。看，我们讲民主讲了这么多年，在关系到未来南海谁当总经理这件事儿上，我们为什么不能听听群众的声音？看，我年轻，有什么说什么。各位领导和长辈可千万不要介意啊，大伙儿对你的可都有了看法，他们说你们对南海的实际情况又不了解，那凭什么光靠最后一举手就把总经理选出来了啊？要说起来啊，大伙儿的意见是对的，我们一年也来不了一趟，并不掌握实际情况。我看哪，我们是应该听听群众的声音了，要不搞一次摸底调查如何？小周啊，那你就去组织落实这件事情吧。各位老领导啊，谁说董事长让我主持工作，别的事儿我主持那是理所当然的事儿，可这件敏感的事儿没个明确的说法，我怎么好组织落实呢？哦，我也就是随口跟各位说说下面的反应，你们也都不必太当真啊。群众的反应怎么能不当真呢？李主任不也是监管人事方面的事儿吗？这件事我看这样，由我们在座的几个董事成员先提出倡议，
责成李主任去具体落实。好的好的，我一定负责落实。林旺，说实话，你这个爆破手当上了总经理以后，我还真不知道想象出是个什么样子。哎，到时候我可得好好看看啊。说真的，我是真不想往那漩涡里跳。但是一想起老宋，想起他的嘱托，想到徐一海那头白发，我不说这些了。是什么？电影票。待会儿咱们去看电影。这是电影票？这电影票印的大了点，对吗？林墨，你不得不承认，人家周志在某些方面就是比你聪明。昨天员工们还在吵吵，咱们施工单位和业主加起来有10000多人，搞这么大规模的民意测验怎么个组织法？今天人家从滨南电影公司弄来了2部内部参考片，以靠大伙的名义既笼络了人心，又把事情给办了。这就是摸底调查表，填好了进门得交了。哎哎哎，你看了没有你就传把头往下扔啊。你睁开眼睛好好看看，这上面特意列了对南海未来走向意见一栏。人家什么意思啊？不光是在你名字面前画八叉，更主要是发动起群众彻底否定你的方案。否定掉我的好啊，那他有什么解决办法呢？总不能还是挂挂标语喊喊口号送送食吧。你别管人家什么解决办法了，你既然要参加龙虎斗了，我劝你啊，今天晚上这场电影招待会你得去。老罗，我是在调整目标，也做出了决定，无论是现在还是将来，我要真做上那把交椅的话，我永远不会置身在那种无聊的官场把戏和肮脏的政客勾当之中。你看看你，你又清高了不是？哎，你想想，等明天上万份民意测验结果出来摆在董事们的面前，总经理到底是谁基本上就算定了。89%，小周的支持率很高啊。说实话我都不太相信，可是我们这个调查统计结果没有半点水分，收上来那些有效调查表作为原始凭证留着，各位领导可以随时调阅。如此说来，小周的群众基础很厚实，呼声很高啊。我能多句嘴吗？从另一方面看，也说明我们南海的广大干部群众对雷默部长那份方案的不赞成吗？雷部长的方案不离实际，小周是不是应该拿出自己的具体解决办法来呢？三位领导千万不要着急，周副经理这段时间一直在工地上搞调查研究，就这会儿还召集土建安装和工程部的人在开会呢，相信很快会拿出一个方案来。我倒觉得利用这个难得的时间还应该到工地上多转转嘛。对了，看来问题这次不解决，咱们也不好一甩手就走了。是啊，是应该到具体施工单位和他们好好聊一聊。这样吧，我给三位领导做个小导，来这边请。好好好，问题刚才咱们都谈过了，我不用多说，大家也都清楚。现在最关键的是到底该怎么办。这样吧，下面呢我们就广开言路，群策群力想对策。今天这个三方联席会议啊，就是要解决问题的。谁先发言啊？周副经理，你几次召集我们碰头，我们的想法不是都跟你谈过了吗？是啊，我们土建的意见向你表达过了。哎，下面谈归下面谈，可是今天这个三方联席会议啊，是要形成最后决议的，所以说大家有什么想法和建议都把它摆到桌面上来。要不你们安装先发言吧。好吧，还是我来当这个不是人的角色吧。想不要我们给法国人出劳务，这实在是有点开我们堂堂中合公司的国际玩笑了。
不过话说回来了，我这干粗活的说句糙话，这倒正符合法国人的本意。这要让法国人知道了，别说举双手了，恐怕连两只脚都会朝天表示热烈欢迎。不好意思，我不懂啥叫桌面话，啥叫书面话。要说的下一步怎么干法，这我就有点闹不明白了。这南海到底算不算是中国领土？咱们到底是给中国干核电站，还是给法国干核电站？您们怎么事事都围着法国人的指挥棒转？要说到下一步具体怎么个干法，那就简单的一句话，按我们中国人自己的质量标准干。按照你们自己的质量标准干。安平孟东，这么说你们是想更改分包合同的质量标准，退回到自己那个质量大纲去，对吧？啥叫退回去啊？本来嘛，法国人那套干法不符合咱们的国情。我闭嘴，这儿轮不到你废话。安平孟东，你们怎么不张口说话呀？这也是才跟周副经理在一起商量过的。罗布，你这个样子还这么让人说话。你们土建的意见呢？也谈谈。我们土建的意见就更简单了，一百来根漏尖搞得整个土建都监控，正是不迟，所以下一步我们不再漏放就是了。闹剧，我也相信这是闹剧了。更改质量标准，路基段也不炸了，说穿了一句话，高标准的核电站是干不上去了，这是想降低设计要求来迁就自己的无能，还把自己质量大纲先冠上中国人的定语。你们能代表中国人吗？啊，别提中国人和中国公司的脸面了，你们好意思提这种要求吗？连一个干工程人最起码的自尊你们都不要了。罗副部长，你不要出口伤人好了。我出口伤人，这不就是你所谓的解决方案吗？什么叫我的呀？我向来都是相信和依靠大伙的，大伙的意见就是我的意见。雷部长，刚才罗副部长倚老卖老发了一通脾气，也算表明了态度。你呢？你这个郑部长的意见呢？雷部长，你这算表态呢，还是耍态度呢？罗副部长，董事长林总是怎么交代的？这是正式会议，是要形成决议的，你们两个想干什么？董事长是让大事小事都听你的，你拍你的桌子也好，拍板也好，我们弃权并不妨碍你啊。徐老，你可是受人尊敬的老专家呀，你这是干什么？周副经理，我手头还有点事情，就算我请个假吧。还有要走的吗？请趁早站起来。不好意思啊，这些天有些头疼的事儿都压到我身上，刚才有些失态，大家别介意。来，接着谈我们的。我就不明白了，董事长他怎么就放钱由着中盛的幸福他胡来了？你说老罗，你现在还想说我的方案你不能接受吗？你那套方案八竿子还打不着吗？也许我从感情上还不能接受，可是比较起来，周志这套办法做法，从理智上、感情上，我是很反感。刘老，你怎么也出来了？哎呀，刘老，我要是再不出来呀、啊，我怕我这心脏病就犯了。哎，你们说说啊，这现在到底是怎么了？
干也不是，不干也不是，这大好时光呢，不是白白的一天天浪费呀、啊。哎，小雷，我一直是想不明白呀、啊，你怎么提出那么个方案来？你真的觉得咱们做工程的办法不行了？徐老，我实话跟您说吧，每次见到你，我就像见到了我的父亲。我现在最不知道的就是如何该向你做出解释。可董事长他把什么问题都挂在这儿，又是什么意思？您就别问了，好吗？老头，快把提前说了，我给你买了双羽绒鞋。哟，哎呀，你看，今天一件名牌 T 恤，明天一条名牌裤子，现在又来旅游鞋，是吗？是想把你老爸从头到脚来番彻底改造？当然，休假就要休假的样子。哦，我来，我来。热死我了。哎，谢谢。哎，哟，爸。你怎么又翻上清史这种老古董了？哎，温故而知新，知古方能知今吧、啊、那我问问您、嗯、清朝衰亡的直接原因到底是什么？依我看呢，主要是不能审时度势，只抱着闭关锁国的关门政策不放。我说听起来你脑子不糊涂啊，可事儿怎么做得那么糊涂啊？您知道南海这几天发生些什么事儿吗？那位周志被自己搞了一次增加选票的民意测验不说，他还搞了一个什么方案，要修改法方的设计，降低质量标准。哟，你这消息看起来也很灵通啊，哪听来的？我自然知道，不过我提醒您啊，您放出去的钱小心收不回来。别人都在私下议论，周志已经形成事实上的代总经理了。有些人呢，过去对老头子的事情是躲得远远的，现在啊，哎，参政议政的意识突然空前提高啊。谈工作严肃点，别阴阳怪气的。请问您对雷默到底什么看法？哟，倒是不回避敏感问题啊，我早就跟你说过了，他不适合你。装糊涂，我是问经过这几天思考休整，您支持他吗？说心里话，我很喜欢他，正直坦荡，这是一个做大事人的基本品格。但是此人毛病特别突出啊，他那个爆破手的脾气不改，将来难成器候。爸，您是不是想借这段时间改造他？问那么多干嘛啊？我知道你这次陪我出来休假，捎带着存了点小私心，想替雷默当说客，是不是？我告诉你吧，好好解决你脑子里那些问题啊，是我此行的目的之一。那我倒要先提醒您啊，您先解决解决自己的问题吧。您知道南海现在可是乱得都收不了场了，我看您是不是该提前回去了？大乱之时，也许正是大治之日。来，替领导把鞋提溜着，回头到餐厅啊，请领导吃顿海鲜去。哎，我说爸，哎，当说客得当得高明点，至少得等我这双鞋穿热乎了，然后边吃海鲜边游说，那不是挺好的？哼，你说什么？伯德这次回国以后就不回来了？对，是盖尔庆虎给我说的，他说伯德对我们已经彻底失望了，所以他这次回国以后呢，有可能提出换另外一位线上总裁过来。哦，对了，这是盖尔送过来的。这是什么？不知道，盖尔说这是伯德临走的时候特意留给你的纪念礼物，他说你打开看看之后就会知道了。那我走了，刘部长。林默，周志的闹剧可是越演越烈了。你知道他把工程部的这人叫到工地上去干什么去了吗？
为了他那个狗屁方案开始的第一步，他要让土建开工。什么？谁给他这么大权力啊？难道他真的要让这陆军官永远都留在河道里啊？是啊，不能再让董事长躲在外面回避矛盾了。昨天你不是接了梁小可一个电话吗？董事长在哪儿啊？咱得把他接回来。我是接过他一个电话，可他没告诉我他在哪儿啊。那怎么办呢？老罗，你好好看看这个，这个满是污蔑中国人的东西是伯德特意留给我的，是对我们最大的嘲弄。我们现在要是再不抓紧时间改变这种局面，他要是回了国真的不回来了，我们就连一个想纠正他脑袋里偏见的机会都没有了。什么？郭德走了再也不回来了？算了，不谈这件事了。林默，董事长到现在找不着，陆金钻到底怎么办呢？雷部长来了，你是项目经理吧？哎，对对对，叫你的人马上停工。哎，雷部长，这不是我们非要开工的，你们周经理也在那，那在那边。今天我们是各路人马都到这边，加紧加紧。谁来我管不着，但是没有我工程部长的签字，你们这么做是错误的，而且为此承担责任，马上停工。雷部长，你这什么意思？难道你忘了董事长走之前给你怎么交代的吗？周副经理，难道董事长交代了开工停工可以没有我这个工程部长签字，你就可以发号施令了？那好，我现在命令你立即签署开工令。对不起，只要这个漏金段一天不炸，这个开工令我永远不会下的。雷某，你知道我现在有权暂停你的工作吗？就是，你可以暂停我的工作，你就是撤了我这个工程部长。在这之前，一罐水泥都不能交到安全桥上去。那好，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我现在正式宣布，停止你的所有工作。是吗？周副经理，那我这个副部长呢？您是不是也得先撤了呢？你们一个个都想干什么啊？我们并不想干什么，只想表明自己的态度。我们要维护作为工程技术人员起码应具有的良知吧。开关你的记者来了，你知道这事吗？开关我？我不知道啊。周经理，这事是我安排的，你还是跟记者们打招呼吧。啊，你们好，我叫周志。周总，是这样，我们此行主要想就你们漏放钢筋事故向您咨询几个问题。还有，听说你们还要下降法方的设计标准，到底你们这回事情呢？是的，据我们所知，钢筋混凝土最能有效地防止核泄漏和辐射，可你们降低设计标准有没有考虑到和安全方面的因素呢？啊，是这样，我有一些事情要急于处理，请我们的小韩陪你们先到办公楼去等我一下好吗？啊，那好，你有工作您先忙，我们现在工地转转。啊，好的，对不起啊。对对对，啊，大家让开，让一让，让一让。啊，对不起，让让。小丽，这是怎么回事？大哥，我原来雷部长他们对你情绪很大，今天又来了这么多记者，我建议你今天就先别复工了啊。周总也好，这样也好，你去老弟，哎，让他们先停工吧。啊，好好。那这个记者到底怎么回事，你现在就给我说清楚。具体怎么回事我是真的不知道，昨天下午有个记者打电话来，我一想正好我们今天复工，就让他们过来吹吹喇叭抬抬轿子，可是没想到哗啦一下子来了这么多人，而且都是来敲毛病找问题。老李啊老李，你怎么连他们来的目的都没搞清楚呢？里面竟然有两个香港记者，你好好想想，如果他们的报道见了报，那会对我们的工作造成多大被动，你让我说你什么好呢？周总，我是好心办了坏事，
可是没想到昨天一开工就让雷默给搅黄了。你雷默，一到关键时刻你就跳出来，你不就想拆台吗？好啊，你的职我是听定了。周总，我知道你现在心情很不好，可是有件事情我得告诉你。你知道董事长现在在做什么吗？说。看了看病不好说，但是肯定没有住院，而且是在离南海不远的海滨度假村里。你说什么？住在附近的滨海度假村里？你怎么知道？今天早上他的司机回来拿东西我才听说的。周总，这事儿咱先放到一边。我问你，你的这个方案出台和今天的复工为什么这么着急啊？什么叫我着急啊？你又不是不知道，董事们都等在那儿，我能不拿出个解决方案尽快恢复施工吗？可是你知道，就你的方案拿出来以后，情况才发生了微妙的变化。我就碰到过好几回，这个楼里的人在悄悄的议论，要不是对你的方案有意见，今天能够呼啦一下子全部站到雷默的身后吗？周总，群众这玩意儿有时候变数是挺大的，如果现在再填张表，你恐怕连89%都没有了。周总，我都在怀疑这梁栋是在抢空城计，故意装病躲出去，把时间留给董事们好深入实际的掌握情况。你想想，他们闲待着没事一趟一趟往工地转悠，这受得了吗？前几天他们眼睛里还都是你的支持率呢，可是今天已经看到了对立情绪了。周总，再这样他们东转悠西转悠下去，还不把对你的这好印象给转悠没了？我发现你最近跟我说话越来越无所顾忌了。我是为你着急啊，我是怕你在这个火烧屁股的时候打上了盹儿。我的意见是，复工不复工，停不停谁的职都是小事，趁着董事们对你的热乎劲没下去，赶紧让梁栋回来把手举了。周总，你怎么说来着？像我们这种五湖四海的人聚集到一起的地方，主要是靠自己。我现在发现这句话你说的太精辟了。周总，你知道吗？梁栋的女儿就在南海。在南海？对，就在吉阿公司，每个月好几千块美金。老李啊，其他的事情你多几句嘴，我给你时间长了不介意，这种事儿可不能胡说八道啊。哎呀，周总，要是没有这回事，你就借给我两个胆子，我敢乱说话？你可能没有留意过，我已经对上号了。听说最近他跟雷默走得很近，有一回我还真撞见他们两个人一起从外国公司的楼里走了出来。这是真的？绝对假不了。按理来说，你几年前就跟董事长筹备这个项目，跟董事长的关系比雷默时间长啊，这件事情都没让你知道。你再想想看，他突然提出来把雷默列为提名人，这又说明了什么？我想他肯定是有他自己私人的考虑。要是这样的话，我懂了，我全懂了，而且我还知道在这种关口上我自己该怎么做。怎么做？老李啊，嗯，我得谢谢你了，麻烦你啊，陪着我把董事们一起送回滨南去。嗯，你是说把董事们送回滨南，安抚一下他们，然后呢？其他的事你就不要管了，赶紧安排车去。好。雷默，知道我从滨南赶来把你约到这儿想跟你谈什么吗？肯定是些见不得人的事情。那你的意思是上次你约我到这儿来也是见不得人了？上次不一样，我那是给你留面子。随便你怎么说吧。雷默，我是想请教你一个问题，你跟梁小可到底是什么关系？哼，说实话我心里还一直奇怪的，我为你跟何如提供了那么好的花前月下海边沙滩的机会，你却没有半点感恩之意，弄了半天你是想做董事长的乘龙快婿。
你知道你所有的想法，我只能用一句什么样的话来概括吗？那就是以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你们别一个个给我来这些伪君子，罗和刚把儿子弄来，我睁眼闭眼算了。何如大老远从东北跑来找你，我也忍了。可作为一个高级干部，把自己的女儿弄到南海外国公司里来捞美金，这算什么性质啊？你不是临安历史能说会道吗？怎么哑巴了？因为我实在没有兴趣对牛弹琴。你没有，可是我有。雷蒙，你听着，董事长他不就是一直躲着拖着不敢召开董事会做最后表决吗？我明天就能让他回来，后天就能让全体董事成员在滨南把手举了，你信不信？你真有这么大本事？从做学术秘书的时候，我伺候了多少领导，总的来说我是言听计从，但有些时候也要采取一些必要的手段。今天就是我必须要采取一些必要手段的时候。你采取什么样的手段我不想知道，我只是替那些领导们感到悲哀。小周，话既然说到了这个份上，那么我想讨教你一个问题，因为我自己也面临着重新选择人生目标。当官掌权真有这么大的魔力，就把你扭曲成这样？那好，雷蒙，我告诉你，是人于智于人，这些古训我学的比你要好，这些就是你我天然的社会角色分配。我去现场讲话，你摔黑板；我去送水，你却扫厕所；我组织检查贪官，你居然要搞爆破；我下令复工，你竟然发动群众以集体辞职相威胁。你一次次这么跟我对着干，不就是想把彼此的角色倒换过来吗？但是我告诉你雷蒙，事实上我们的胜负已经有了结论，剩下我所需要做的，那就是回滨南安排个走过程而已。等我再从滨南回来时，你知道意味着什么吗？现在看来何如还倒是蛮知趣。林墨，这个人我看是不是疯了，怎么张牙舞爪的，连点掩饰都没有。他想当这个总经理啊，蓄谋已久，早就想疯了，现在大概认定是胜券在握，所以就越来越无所顾忌了。老罗，我倒是在想啊，董事长会不会是有意的离开此地，留出一个空间让他来表演呢？周志是在做上台前的热身准备，你想想，董事长要是不走，哪有周志的机会和董事们进行交流吗？你想想，民意测验是怎么出笼的？89%的支持率是周志的双保险，他是总经理的人选已经成为事实了。也许董事长想让周志表演一番，可没想到他这个导演吵砸了，现在大局已定，已经无法挽回了。安装问题悬在那儿，总经理问题还悬在那儿，陆金问题也悬在那儿，这一切问题挂着悬在那儿。要真像周志说的那样，他口吐狂言，这时候他能把董事长找回来，我倒真想看看这一切的一切当家的回来怎么收场。哎，小姐。哎，你好。请问梁栋先生住这个房间吗？哦，这儿。他人呢？嗯，这个时间应该到海边游泳去了。哦，他是什么时间住进来的？嗯，有些日子了。平时他都做些什么呢？嗯，没忙什么，有时去医院做些检查什么的，剩下就休息了。有什么人来看过他吗？嗯，我没见到过，你好像是第一个。哎，您问这个做什么呢？哦，没什么，谢谢了，小姐。哦，再见。啊，再见。董事长，董事长。哦，小周啊，啊，你终于来了啊。董事长，你怎么知道我今天要来？哎呀，你不来我怎么回得去？你看看这风大浪急的啊。
来，坐坐坐。哎，好。小哲，来来来，把这你的东西啊，先给我抖搂出来，我看看带了些什么啊。董事长，我好像觉得您今天话里有话一样。是吗？来，坐坐坐。小哲，那你告诉我，你今天来找我干什么？我来找您当然是汇报工作了。啊，您先过目一下这份解决方案，这是我征求了多方意见，后来又会同土建安装和工程部经过三方论证，最后才确定下来。应该说它是广大一线干部群众意见的集中体现。你带来的不只是这些吧？来来，把它一并都拿出来了。的确，这份民意测验调查表我也想带来让你一起过目的。小周，想过没有，要是你当不上这个总经理，你会怎么样？